希望说以后他们有能力能够回馈社会，因为现在是很多人帮助他们做这一块，他们都感觉歇一个心。我三十几年前就毕业了，今天学校重盖，那既然我竟然是在这个援建的团体里面，你说我会不激动吗？的确，教育是非常非常的重要。大家还记得我们台湾的921呀？中部的学校倒了多少啊？除了急难救助、安住人心，那安住民间的生活，我们盖大爱屋等等，先大家呢再先稳住了他们的生活，那同时哦，就开始呢为了建学校。开始做规划。那个时候我在台中，那我就开始呢等等的抓吼，常常的这个倒塌的学校的名称拿来，我就拿起了铅笔呢，开始就勾勾勾勾，一直在勾。两位副总就说：“师傅已经超过30间啊。”他们是这样念，我还在继续的勾。那他说：“哇，都是大间的呢。”我回过头就说：“大间用钱较多对不？”对啊，那我们不敢领养哦，谁来领养他呢？所以呢，就这样的一连串呐、啊。还不到两年，50所的学校盖好了。那个时候钱在哪里我也不知道啊。但是呢，就是认为孩子呢学年呐、啊、有限。你那是小学啦，是6年哦，中学才3年呢，耽搁不得啊。所以呢，不管怎么样，先认养，让校长们先安心，让我们呢慈济人有一个方向，我们就开始来呼吁大家来出钱出力。所以那一段时间呢、啊，我们921呢在重建。这个学校大家真的都很用心哦。我们现在呢再回头看那50所的学校，我们盖好的时候不是很华丽，但是很朴实。现在呢你再去看它，也没有旧、哦、也没有老旧过，还是一样的那样的读书啊，那样的康健、哦、健康都是非常牢固的学校。总而言之呢，因为呢教育不能等，我们的社会希望是在人才，人才希望呢是在教育，教育不能耽搁啊。现在每一年的教育生态呢，总是有每一年的啊不一样啦。不过越来越令人担心啊！现在的孩子，新人类不知道几重新呐、啊。总而言之呢，跟我们的时代呀、啊。那个时候老师比父母还要大，所以、哦、父母有的时候啊，那教了没辙就会说，哦，你还敢啊，那我就跟你老师说，那就马上乖了来、哦、总呢
过去啦，家长尊重老师，孩子呢敬畏老师，那种教育生态呢，总是只要老师教得对，学生一定是乖，一定呢听话，就是受教。孩子能受教啦，才是呢社会的福啊。现在的社会是全球啦，都已经快要同化掉了啦，总是呢以学生为主，老师为辅哦，这就是我们很担心的，真正的期待人人呐、要真的用心在我们的教育上哦。我们现在的人心跟过去已经呢，不一样啦。希望老师们，我们要记得外修慈悲喜舍，那就是。外修慈悲喜舍哦，那这大慈无悔啊，大悲无厌呐、大喜无忧啊，大舍无求，这都是呢。那选择教义，我们就要无厌无悔，好、那。无悔无厌，你已经是做老师啊，那当然啦、使命呢就是要如何教育好孩子，这就是让我们的社会呢能平安幸福，这叫做大慈，为了我们的社会平安这个祥和啦，我们一定呢还是无悔付出，你选择老师的使命，还要呢无怨。总而言之呢，这种社会形态，我们要如何付出？一定呢啊，这种是呢我们的使命啊。还有呢，大喜就是要快乐。看到了一群老师呢，很快乐啊，教育的哦，还要很诚恳呐、这就是呢喜，在教育的人文就是喜，有人文的教育呢，才会常常开心欢喜哈、那要舍，教育本来就是要舍嘛，各位老师们，要舍，舍出啦。你的智慧，舍出了你的时间，为你的学生如何呢？能把他教育成了你是他最敬爱的老师、这都是呢我们要努力的啦，还要呢诚正信实啊，我们这种诚恳的爱心哦。付出，当然付出是无所求啦，但愿老师们啦，我们在佛法中呢落实在社会，落实在人间，佛法就是要生活化，你的教义用生活化的教义，静思语呢就是最生活化的佛法，那么用生活化，这都不分宗教，不分宗教啊，很多其他的宗教呢都是用静思语的在教义啊，总而言之呢，法是不分种族啦，也不分国界、那期待呢老师们，我们还要再用功，因为呢世间无常啦、那教义呢是永恒啦、这都是真理、所以呢永恒的教义就要看现在的老师如何传承下去，所以呢千万的期待，
老师们，我们都要有志一同，为人间好，为人类能向善，目标正确，所以我们还要再加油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感恩老师们，祝福大家。